臣妾参见皇上。这么晚还没睡？臣妾被一个真龙棋局所扰，睡不着。看到皇上宫里灯还亮着，所以过来跟皇上请教请教。哦，好，给朕摆来。是。 原来如此，皇上棋艺真是精湛，臣妾自愧不如。媚娘，你太谦虚了。5年前，同样的棋局，朕解不了，是你教朕解的，你不记得了？这段时间，你为朕操劳国事太累了。 有些事记不住也情有可原，不过朕还是领你的情，你让朕觉得自己没有那么笨。皇上，<笑>能者多劳嘛，朕没有怪你的意思。哦，对了，今晚有人闯入掖庭局的事，你知道了吗？臣妾还未曾听说。两个贼人抓住一个。 可是怎么严刑拷问他都不肯招认，所以朕想把这个难题交给媚娘。媚娘意下如何？皇上，我……朕说了，能者多劳，媚娘是能者，这点毋庸置疑。所以，要是媚娘不能为国分忧的话，那以前所做的一切就太说不通了。臣妾遵旨，臣妾即刻去办。 对了，忘了跟你说了，那个贼人长得跟明崇眼一模一样。娘娘，就是他。你们都出去吧，本宫要跟他单独谈谈。这个囚犯凶悍得很呐。铁链子锁着，放心吧。 是，走。到底是谁指使你们来的？你觉得我会说吗？本宫听说你们两个人一起潜入，你不说，就让另外一个人说吧。你抓不到他的。你怎么知道？ 倘若他看见你出现在大街上，你说他会不会过来跟你会合？你想放了我，拿我当诱饵抓人？本宫才没有那么笨呢。你们能闯入宫来，本事一定不小，放虎归山，后患无穷。本宫只要找一个跟你长得一模一样的人就可以了。 人皮面具在你们的眼里可能很厉害，可是，在我们眼里，哼，是小孩子玩的。谁说要用人皮面具了？本宫说的是跟你长得一模一样的人。你们长得那么像，或多或少有点关系吧。或者你也知道世上有这么一个人。如果你肯乖乖的招认。 那就不用那么麻烦，要不然，你们两个人，本宫总有办法让一个人招吧。好了，不逼你了，你慢慢想吧。明天这个时候，本宫还会来。希望你已经想清楚了。
林春妍，还好你在这儿。怎么今天打扮这么漂亮？哎呀，说正经的，我刚刚遇到了少卿，他说他抓到了一个入宫行窃的囚犯，长得跟你一模一样。怎么？难道是他？他？谁啊？其实我有个双胞胎的哥哥。你还有个哥哥？你怎么都没跟我说？ 这是我到现在最没有办法原谅自己的事情。到底怎么了？15年前，我们俩出生在一个小渔村，父母都是渔民，因为他从小就比我顽皮，所以爹娘都待我比待他好。我能隐隐感觉出他身上的敌意，但是小孩子总有小孩子的狡猾。 为了享受父母独有的宠溺，我继续装乖孩子，以自己的好来衬托他的恶劣，直到有一天，我捡到个妖骨，林正言，你快看，快过来啊！给我玩，给我！为什么给你玩？明明是我捡到的，你不给我玩，我就告诉爹，你抢我妖骨！你瞎说！我瞎说怎么了？反正爹娘都喜欢我，给我玩，你还给我！给我玩！ 重言，哎呀，你这孩子怎么把弟弟推下山坡了？我当初真不应该生下你，真不应该生下你呀！哎呀，受伤没有？没事吧？娘，我好疼啊！是哥哥把我推下来的。都是你哥哥，不用理他，我们走。都是他不好啊！就这样，哥哥离家出走。原来是这样。那他这个人也太好强了吧！ 我也不知道，其实我跟他的个性很像，换作是我，我也会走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在想他过得好不好。我一直在想，想跟他当面道个歉。那糟了，万一他真是你哥哥，他这次犯的罪很大，肯定要砍头的。明大哥，明大哥，少卿，这么晚你怎么来了？ 皇后娘娘急召，要你去天牢见一个刚抓的囚犯。我也去。哎，皇后娘娘说了，要明大哥一个人去。啊！快！ 给他松绑，这我在这儿他跑不掉的。是。好了，你们都下去吧。 参见娘娘。明重演，那个囚犯跟你有关系吗？他是重演的兄长，叫明义。很好，那你劝说的怎么样？重演没有跟他说上话。哦。重演进去的时候，他已经人事不知了。这是什么缘故啊？太医检查过后。 说他在牙齿里藏了毒性很强的毒药，虽然没有致死，但会像这样一直沉睡下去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醒来。你辛苦了，大半夜把你叫过来，赶紧回去休息。明儿个是皇上的大寿，宣政殿传旨，说要去狩猎，少不了要看你的表演。要是你精神不济，皇上要责怪本宫的。
是。这线索又断了。既然对方有备而来，就不会罢休。我们坐等吧，相信线索一定还会再出现的。眼下娘娘最重要的就是养好了精神，陪皇上去狩猎，挽回皇上的心比什么都强。也只能这样了。吁！什么？哈哈，原来不是人是狐啊！回皇上的话，末将刚刚明明看到的是一个人。哦，难道是狐大仙？听说这一带经常有狐大仙出现，只是没有见过。追上去看看，撤！就撤！皇上，糟糕，怎么了？皇上射了这只狐狸，会不会招惹来什么灾祸？这世上所有的妖魔鬼怪都是人为的，如果一个御前将军都会相信这些闲言碎语的话，那我大唐还能相信谁？拿剑来。怎么又来西山啊？皇上也不换换地方。西山比较近，万一有什么大事，也容易赶回去啊。可是西山太邪了。你也相信胡大仙的说法？也不得不信呀。我记得高阳公主就特别喜欢穿狐皮的衣服，胡大仙就说她很快就会死。结果没过几年，他就叛变被杀了。是啊是啊，要不是胡大仙作祟，她不过是个公主，哪有那么大本事造反呢？这不过是无稽之谈。当年高阳公主猎狐的时候，本宫也在，怎么不见本宫有事呢？好了，别说了。你们看，把彩蝶都吓坏了。是是。谁？是谁？那边那么热闹，你怎么一个人跑到这里来了？我是个变戏法的，眼下那里不需要我，我待在那儿岂不是多余？原来你也是一个希望所有人目光都投向你的人。郡主不是吗？我当然不是了，我只是觉得喝狐狸血太恶心了。狐狸血？皇上为了打破胡大仙的预言，要每个人都喝狐狸血。皇后娘娘已经第一个喝了。
真不容易啊。他那样地位的人，只要不死人，有什么不敢做的？我要是他，我也敢做。只可惜，我做了也没有人欣赏。说的好像勇气十足。你不相信我什么事情都敢做吗？相信，但有时候要达到目的，不一定要拿命去拼，还有很多种方法。我如果想要所有人的目光都投在我身上，我是可以不惜一切代价的。小宝被蛇咬了，哎，小宝，你别怕，我带你去看御医。来，药呢？他这样一直盯着彩蝶郡主，早晚会出事的。哎，他还年轻嘛。年轻不是理由。大唐的律法不会因为年轻而轻判分毫的。星儿，你变了。我变了？你变得不可理喻。是，我是不可理喻了。自从认识你之后，我就变得不可理喻了。我是担心你，他这样下去，早晚会给我们带来很多麻烦的。可他是我舅舅唯一的孩子，如果我们不管他的话，他真的就没希望了。如果你这么纵容下去的话，我们还会有希望吗？皇上知道了，一定会生气的。奴婢该死，奴婢该死。你有心事吗？我为了裴将军，两个人相处就是这样，上下牙齿都会磕碰，怎么可能没有矛盾呢？只要各退一步，就可以海阔天空了。谢娘娘。皇上驾到。糟了，皇上来了，这皮袄怎么办呀？本宫自有办法。媚娘，参见皇上。免礼。谢皇上。哎，这皮袄是不是用朕打的狐狸皮做的？让朕看看。啊，皇上还没做好呢。哎，没关系，让朕看看。啊，真好看。这儿怎么破一个大口子呀？朕的剑法一向很好，不可能会有这么大个口子。臣妾正要跟皇上说，这次猎来的狐狸每一只都很好，只有一只脖子上有一片黑斑，臣妾看了碍眼，想把它剪去缝个图案，这才剪了一半，皇上就进来了。原来是这样。哎呀，这么好的皮袄缝了别的图案就不好看了，真是太可惜了。哎，要不这样，朕再给媚娘打一只如何？皇上，天快黑了，还是明日再行吧。哎，狐狸最喜欢昼伏夜出，晚上打狐狸更容易。娘娘，都怪奴婢不好。不怪你，
依皇上的个性，他想出去，谁也拦不住他。皇上，下雪了，不如咱们先回去吧。哎，雪夜猎狐才有情趣嘛。哎，你看，猎物出现了。先显灵了，这世上哪有什么胡大仙？看朕来对付他们！大汉皇帝，你带兵猎狐，伤我子孙，实在可恶！今日定要让你血债血偿！何方妖孽，快快现身！皇上，你是？民女乃是山下的猎户，自幼打猎，熟知狐狸的习性，救驾来迟，还请皇上恕罪。抬起头来。参见皇上。平身。皇上，您没事吧？这么久不回来，臣妾担心死了。朕没事儿，刚刚有一群狐狸围攻朕，差点要了朕的命。幸亏有这位小女子相救，朕才得以脱险。姑娘救了皇上的命，就是本宫的恩人，请受本宫一拜。娘娘太客气了，民女万万不敢当。媚娘，这青鸾姑娘自幼父母双亡，在山下打猎为生，实在太辛苦，所以朕想让她到宫里来，给她一个名分，你意下如何？我青鸾听风。民女在。朕封你为宸妃，以后就在后宫里和朕一起享受荣华富贵吧。谢皇上。天寒地冻的，进屋吧。是。上官浩。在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娘娘，刚才胡大仙显灵了，追着皇上要索命，多亏这位女子救了皇上。这一切来得还真巧。是你？大人，为什么长跪在此不起？
回皇后娘娘的话，边关急报，边塞长驱直入，而且对我军的每一项步骤都有所了解。皇上震怒，认为朝堂之上出现了奸细，让我等皆在此忏悔。哦，这就奇怪了。行军布阵、粮草迁移，全部分管于不同的官署。倘若真的了如指掌，那就全部都有奸细。这话说不通。皇后娘娘说的有理，若真是这样的话，边塞根本不用发兵来攻，直接内外联合便可轻取我大唐天下。可是除此之外又有谁能掌控全部的秘密呢？各位大臣，本宫会帮你们跟皇上求情，你们先回去吧。臣等告退。你有什么想法？掌握这些秘密的人，除了大臣们之外，还有皇上。你连皇上也怀疑？皇上自然不会做有损社稷的事，但是难保他身边的人。各部的机密奏折全部都以火器封上，再送到皇上的手里，皇上看完以后就全部销毁了，怎么可能流出去？宸妃娘娘，这世上真有仙术吗？当然有了。我虽然道行还浅，但也修炼过一段时间。不如两位姐姐把想说的话写在这纸上，我用我的天眼通来给你们演示一下。好啊，好啊。王美人写的是一个菜谱，李才人写的是一首诗。由此可以看出，两位姐姐真是多才多艺啊，真是太厉害了。是啊，想不到这天底下还有这么神奇的事情。皇后娘娘驾到。参见皇后娘娘。你会读心术？是啊，他隔着信封就能看见信里面的内容。来人啊，把宸妃抓起来！来人啊，把宸妃抓起来！娘娘为何要抓我？近日皇上的机密文件都被泄露出去，可是文件上都以火器封上了，根本不可能有人看过。除非那个人跟你一样会读心术。你笑什么？我笑娘娘真是厉害，一箭双雕，实在高明。什么意思？倘若我真的会读心术，娘娘就会告我私通敌军；倘若我不会读心术，娘娘就说我妖言惑众，无中生有。横竖青鸾都是个死，娘娘不如给个痛快。本宫处事向来公正严明，没有证据之前不会随意抓人。几位姐姐都听到了，那就容我自己辩解一下。我入宫半个月以来，除了每天陪王伴驾以外，其他时间都跟几位姐姐在一起。几位姐姐可以替我作证，尤其在皇上批阅奏折的时候，我更是不会靠近。一来我不懂朝政，二来我对那些奏折也没有兴趣。娘娘若是怀疑的话，
尽可以问宫里的那些公公还有宫女，他们每个人都是青鸾的证人。皇后娘娘还要抓我吗？如果不抓的话，我已经答应了王姐姐要去她的店里看歌舞，青鸾就先告退了。我们走吧。臣妾告退。娘娘就这样让他们走了吗？你也看到了，他一口一个皇上，一口一个证人，所有赢面都在他身上。本宫若是扣他，顶多落个嫉妒的罪名罢了。可是这件事就这么了了？当然不，本宫觉得此事应该从读心术查起。明冲衍自幼行走江湖，想必对读心术颇有见解，我去问问他，说不定很快就会真相大白了。嗯，好香啊，看来这位陈妃还真有几分仙气，走到哪儿香到哪儿。国之将亡，才出妖孽。我大唐正值盛世，这些人长不了。娘娘放心吧。有你在这天天照顾他，我放心多了。你也知道他这个人从来都三餐不济的，要是没人照顾他，下次见到他你肯定会不认识的。为什么？瘦得跟猴似的，谁还认识啊？嗯，你们笑什么呢？你呗。哎，在看什么？哇，这么用功啊，还在看《戏法论》这么初级水平的书啊？温故而知新，可以为师矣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你是大文豪，可以了吧？哎，我有个事情想问你。宫里面那个陈妃娘娘会读心术，凡是把纸条放在信封里面，她就会知道里面写的是什么。我百思不得其解，不知道里面有什么奥妙。嗯，这个我也想不到。啊，连你也不知道啊？我是个变戏法的，又不是神仙，怎么会知道呢？但你要记住，所有的戏法都是骗人的。哦，那我该怎么办才好呢？回去多想想，多观察，说不定你就能找到其中的奥妙了。嗯，好吧，那我先回宫了，有机会我再来看你。明冲衍，我见你表演过读心术，不知道为什么你最近都怪怪的，也不练戏法了。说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瞒着我呢？你想的太多了，我只是不想让心儿冒险而已。你想，那个陈妃是皇上的新宠，如果心儿当面揭穿她的奥秘，她恼羞成怒会怎么样？心儿再得宠，也只是皇后娘娘身边的一个宫女，陈妃可是皇上枕边的红人呢。这世上根本就没有什么怪力乱神之说，所以这读心术也一定是假的。可是他也不可能当着人的面去作假，字都是别人当场写的，他怎么可以在那么短的时间内就看到里面写什么呢？你放开我！哎，我不是。放开！放开我！别过来！郡主，怎么了？心儿，对我。来人呐！我。好了，表姐。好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啊。没事了。参见皇上。少卿，你来得正好，马上把上官浩抓捕归案。胆敢对郡主无礼，朕要他脑袋。你干什么？娘娘，奴婢该死，奴婢不是故意的，请娘娘恕罪。臣遵旨。
彩蝶，你不要难过了，朕一定会替你讨回公道的。谢皇上。小宝，表哥，那个狂徒抓到了没有？皇宫这么大，也不知道躲到哪儿去了。但我相信，在宫里，一定会抓到他。等抓到了他，我一定扒了他的皮，拆了他的骨，让他永世不得超生。上官浩，追！一个小小的上官浩都抓不到，朝廷真是白养你们了。皇上请息怒，刚才冲出去的马上面并没有上官浩，说不定他还在宫里呢。表哥，你拉我做什么？我说的都是事实。哼，这是他的调虎离山之计，使之官员们下朝，你们都追出去，他穿着官服，手拿令牌，要逃出宫还不易如反掌？可是宫门口的人都认识他呀。皇上所言极是，末将立刻带人封锁长安城所有出口，务必将他缉拿归案。现在封锁有什么用？都跑这么久了。朕只是奇怪，这上官浩一向忠心耿耿，他怎么会突然之间对郡主无礼？难道他就没想到会有什么后果吗？这末将就不知道了。这怪事年年有，今年特别多。你们给我打起12分的精神，朕不想再看到任何不愉快的事情发生。是。想不通啊，真是想不通。这上官浩官至一品，备受荣宠，为何要做出这等事来？这不是自毁前途吗？奴婢也觉得很奇怪，除非他是被人迷了心智。怎么说？以前奴婢行走江湖的时候，知道有一些药物能使人性情大变，完全变成另外一个人。不可能。你想，被药物所迷的人怎么可能那么敏捷，一出事就跑掉了，还想出了调虎离山之计。那这么说来，难不成中邪了吗？再来一个吧。两位姐姐想不想看百鸟朝凤啊？好啊。好啊，好啊。神奇了！参见皇后娘娘。大胆陈妃，胆敢在宫中施展妖术，成何体统？娘娘，臣妾只是好玩而已。娘娘用得着大惊小怪吗？还敢顶嘴！来人啊！拖出去打！是是。等等，娘娘，臣妾只是一个山野村姑，根本不懂宫里的规矩。当初若非皇上答应不用遵守这些规矩，我也不会过来。现下娘娘看我这也不顺眼，那也不顺眼，那我还不如回去了。你想以此来要挟本宫，让本宫无法跟皇上交代是吗？本宫告诉你，本宫从来不吃这一套，想走就走。心儿，给他令牌。本宫倒要看看，他是走还是不走。